然后女生可能戴墨镜啊，或者是一些其他项链什么装饰。这个时候我就看到旁边有一个小男生，因为他没有上去，在旁边看，我就问他说，那你觉得这些上面图案画的怎么样啊？他们画的很高兴耶，那你觉得嘞？然后就听到那个小男生跟我讲说，这个跟男生裙子一定不会穿裙子了啦。有没有觉得这个说法跟刚刚那个志工妈妈很像？所以很显而易见，就是说，其实社区居民那个大人的想法是跟小孩子的想法是会有所影响的。而我们那个时候做就只是留下一个痕迹，让他们知道说这个理念这个概念，等于说在他们心里面种下一个种子，然后让它成长、发芽、茁壮。接下来下面这个社区的凝聚力是我们除了刚刚讲到那个影响力嘛，其实这个凝聚力也是我们在里面体会到一个蛮大的一个过程，就是有另外一个活动也是家福中心的活动然后在活动开始之前，社区居民会陆陆续续的来，来的时候就是十几个，后来想说我们请里长就是做一个广播，让更多人知道说，我们在这边有一个活动大家可以来。然后里长就广播了，在活动中心家福中心有举办一个活动大家可以共襄盛举一起来。然后这个时候就慢慢看到那个人就一波一波的过来，然后总人数就变成2倍3倍，用倍数的增加。所以从这个地方，我们就有发现说，就是里长的号召，还有居民的响应，然后他们在这个是一个完整的社区的运作。然后同时我们也看到他们对居民对那个里长的认同，然后他会想说，有这个活动里长那边讲我们再来看麦后等于说他们这个社区是有他们自己的凝聚力，还有他们的一些认同感的部分，这是我们发现的。然后接下来是其他的实习部分。我们将讲座研习、行政工作以及客服还有营队放在其他的部分来进行反思。首先是讲座研习的部分，讲座研习它是机构额外提供给社工来学习、加强学习的机会，像是他们会举办说社工专业知能研习的部分。那在行政工作的话，因为像是我们在实习的期间并没有接触到很多，可是，在实习的过程中，我们也看到说很多机构内的社工，他们就会很多机构内社工他们就会去接触到很多的行政事务，然后它远大于他们所要做的社工专业的部分，像是他们就要不停的批报表或者是批问卷，还有核销及报账等等。那再来则是客服的部分，客服它不单单就只是一个去指导案主去做作业的部分，像是我们也可以从客服的这段时间当中，我们可以去更加的了解来接触案主，然后更加的了解案主他的家庭状况，像是说我们就会问他说，今天是谁带你来家里的呢？那谁带你来机构的？那谁都在家里陪你，或者是说你在家里的时候都在做什么呢？透过这样子的方式来更清楚的了解说案主他在家里他的家庭状况究竟是什么。那另外我们在指导案主作业的时候，我们有的时候会因为说我们并没有去修过相关的专业课程，所以我们就会变成说我们不知道该从何下手去指导案主比较好，甚至有时候我们会想说，我们是不是要直接把答案写一写，然后给他看，他才会比较清楚说我们到底在做什么，要知道这样子。那此外是营队的部分的话，就是原先我们会认为说，案主如果和实习生在同一组的话，他们会因为说彼此比较熟悉，而导致说案主他可能会因此而去依赖实习生，然后就减少了他可能会跟其他的人有接触以及相处的机会。那可是督导给我们的想法却是相反的，督导他告诉我们说，其实如果在带领营队的同时，如果让案主和实习生在同一组的话，他们可能就是会因为实习生可能就可以借由这个机会来和案主有更多的相处以及接触，那彼此之间也可以增加更多的认识以及了解。那这是我们组员里面在行政工作以及带领团队和客服的时候的照片。再来则是整体反思的部分，首先是身体界限。身体界限在我们在和案主相处的时候，身体界限它是相当重要的。像是说，如果我们没有清楚的让案主了解我们的身体界限在哪里的话，可能就是如果可以清楚的让他们了解的话，我们就可以避免一些在彼此在相处上可能会遇到一些像不适当或者是不舒服的情形发生。像是说，当案主他整个人趴在我的背上，就是挂在我身上的时候，我就可以跟他说，你可不可以下来？因为我老是觉得你这样趴在我身上，我觉得好热哦。
那你就坐在我旁边和我讲话就好了，可以吗？或者是当他一直不停的朝着我的耳朵吹气，然后我觉得有点不太舒服的时候，我就可以用询问的方式跟他说，如果有人一直不停的朝着你的耳朵吹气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不舒服？那如果你觉得不舒服了，是不是可以不要这样子对别人呢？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可以让案主来了解说我们的身体界限在哪里。那再来则是社工实习生的角色。当我们实习生进入到机构，那在访视案主或者是指导案主的时候，我们究竟应该要站在什么样的角色上呢？我们是一个陪伴者的角色，还是说我们是可以给予案主处遇的呢？像是因为我们是实习生的关系，所以对于案家而言，我们有可能就只是一个陪伴的角色。那在短短的两个月之内，处遇的成效并不一定可以被看见。所以对于案主而言，我们大多都是以陪伴案主为主。但是处遇对于案家来说，它又是很重要的。可是，在实习的过程中，我们没有办法很清楚的可以给予案家下处遇，所以导致我们最后可能就只能做到社工8大角色中的咨询者的部分，就是给予案子支持以及陪伴。那在和实习伙伴沟通的部分的话，就是我们在实习以后会发现说，我们和实习伙伴的沟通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说我们在实习的过程中，我们需要和实习伙伴一起去互动啊，或者是在带领团体、带领营队以及个案督导、个案研讨的时候，我们很多时候都是要和案主和实习伙伴一起去互动来完成的。那如果我们在这之中，我们没有彼此的去沟通协调好的话，我们可能在带团体或者是带营队的时候，我们之间就会出现一些争执或者是芥蒂的部分，甚至有可能会产生冲突。那再来则是需要有临机应变的能力。临机应变能力，它对于社工而言，它是一个相当重要而且是需要的能力。就是像当我们在遇到一些突发状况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才可以有效而且去快速的去解决它呢？这个时候临机应变能力它就占了非常大的比重。像是当我们到社区进行工作办活动的时候，我们并不无法像带团体一样，我们可以确定知道说到底有什么样的人会来参与，有多少的人数来参与。所以当我们活动快要开始的时候，我们发现怎么都没有人来参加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赶快去找村里长或者是村干事的帮忙，去透过我们用广播的宣传的方式来让社区更多人知道说我们在这里办活动，然后你们可以赶快来参加哦，然后增加活动参加的人数这样子。那接下来最后则是资源分配不均的部分。我们在实习过程中，我们会发现说有资源分配不均的情形，像是我们在带领社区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说县市区域的资源分配它是不平均的。那这样的情形可能会导致说居民他们会有一些观念上的落差，像是我们在社区就是宣导一些性骚扰议题的时候，我们会发现说居民他对于性虐待以及身体上的虐待，他这两者之间的差异，他们其实是分不太清楚的。那这是我们的整体反思。再来就是经费来源的部分，我们儿少领域的机构主要都是以民众捐款以及撰写方案，还有联合劝募、政府补助为主要的经费来源。那再来整体反思的整体的建议以及回馈，我们交由下一个同学来进行介绍。好，接下来要报告的是给予机构跟学弟妹还有系上的建议。首先建议机构能够增加实习前的培训课程，透过培训课程的话，可以让实习生更清楚该机构的运作模式以及实务内容，还有机构内的资源是如何运用的。另外，许多机构都会举办活动让民众参加，透过举办活动，除了可以增加该机构的曝光率之外，建议机构在策划活动的时候，可以让活动的内容更贴近其目的或目标，可以让那个活动的效益更加的提升。那给予机构回馈的部分，就实习2个月下来，可以感受到机构相当的重视实习生，在实习的一开始会带领实习生认识机构，也会进行行前训练。那在实习的过程中，也常常会让实习生参与机构中各式各样的会议，或者是进行个督和团督，也会让实习生在机构内进行成果发表。透过这些，可以让实习生更了解机构的服务内容。接下来是给予学弟妹的建议。在实习前，如果还不确定自己要走哪一个领域的话，你可以参加系上的志愿服务队，或者是自己去参加机构的志工，透过服务，你可以知道说自己对哪一个领域有兴趣，或者是对哪一个领域没有兴趣。
如果你已经是确定自己要走哪一个领域的话，就可以自己先学习相关领域的法条，或者是选修系上的课程。如果系上没有开相关的课程的话，就可以选别系的课这样。那撰写计划书的方面，当然是越早准备越好，这样你才有更多的时间可以和你的学校督导进行讨论跟修改，最后才调整出最好的实习计划书。那在实习期间，最基本的就是要保持良好的实习态度，上班的时候要准时，然后不要迟到早退。另外要保持开放的态度，就是你要在实习的时候要表现出你是已经准备好要去学习的状态，这样督导才会愿意交代事情让你做。另外你要多方尝试，就是说你不要只学自己想要学习的东西，而是督导交代你什么事情都试着去尝试。像我的督导是属于行政社工，所以我除了做直接服务方面，他也会让我做行政社工的工作，像是整理那个志工的时数报表和统整问卷。那我会透过做这些行政社工的内容来自我反思，说督导为什么要让我做这些工作？那我在这些工作中我可以学习到什么？那最后是给系上的建议，希望学校督导能够确实的给予日志和周志的回馈。那平常上课的时候能够增加实务上的课程内容和相关的实务知识。最后在学校督导访视机构的时候，能够准时的抵达机构。如果真的有事情延误的话，也可以先告知实习生，让机构知道情况，免得机构有不好的观感。那最后邀请大家一起来欣赏我们儿少组在实习中的活动照片。接下来，我们将透过照片的方式，一一的呈现出每位实习生在实习期间里所有的点点滴滴。2个月的时间，320个小时，说长也不长，说短也不短，一眨眼的，一晃眼的时间就过去了。还记得一开始踏进机构时，无论对于环境啊，对于人，对于事情，总是感到非常的新鲜。但是当然还是免不了会有种紧张、害怕的感觉。不过当你因为紧张害怕了，时，别忘记社会工作不是一个人的事情，而是一群人的。如果你因为害怕不知所措的时候，回过头来，别忘了督导跟伙伴们会一直在你背后支持着你。加油！有时候我们可能会因为担心的太多而有所顾虑，而无法好好的发挥自己。可是别忘记自己是很优秀的。我知道，其实与孩子们建立关系是一个很得来不易的、很不简单的，但是别忘了，不要着急的与孩子们建立关系。如果可以，请慢慢的、用心的、长时间的陪伴着孩子，我想将会有不一样的收获。天下没有不散的筵席嘛。就像徐志摩在《银康桥》里所说的，挥一挥衣袖，不带走任何一片云彩。可是那种点滴、那种感动，是很真真实实的、很切实际的深植在自己的心中，可能是一辈子想忘也忘不掉的。那最后，很感谢机构给予我们一个很难得的机会，让我们能够在社工实习这条路上学到更多的社工的专业技巧。当然免不了的还是要感谢系上的所有的老师细心的指导着我们每一位学生，谢谢你们辛苦了。谢谢
现在我们先想邀请社团法人台南市以之家关怀协会简嘉玲社工督导来为我们做个简单的回馈与建议，欢迎督导。主选，大家很用心对待我们机构的小朋友。好啊，我想先针对刚那个主选最后结尾，跟你们在对于社工实习生角色上面的反思的部分，关于那个徐志摩在别床桥，我想是不太合适的。你们一定有带走了一些东西，也留下了一些东西。那就是你们在对于社工实习生的角色，应该会感到非常的困惑。自己到底能不能下厨艺，能不能对于案主做一些什么事情？当时候我们还是实习生的时候，我也有这种感觉。对，但是那都是必经的路程，因为你们还在学习中，一定是不可能让你们马上对于马上对于案主做任何的处遇，因为你们的每一个处遇都对他们非常的重要。那就是我们能够给予实习生的帮助呢，就是欢迎你们多多的询问。如果你们有对于案主有觉得可以下的处遇对他是好的，请跟你们的督导啊，或者是你们的工作同仁啊一起讨论。如果你们的建议，我们可以一起讨论出更好的方法，或者是你们的方法如果更好，如果很好的话，也可以让我们那个机构有就是新的思考。对，一定不会是你们就来啊，然后就会感觉好像不知道在干嘛，然后就走了这样子，一定不会是这样子。好，那接下来就是对于即将实习啊，或者是即将毕业找工作的你们，我想说就是保持你们热情，不要害怕，然后去，谢谢你们。谢谢简嘉玲社工督导给我们造组这个精彩的回馈。那接下来我们请老人组的同学为我们儿少组的同学做个。